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佳佳。最近新房子装修颇有成效，家电环节也千万不能掉链子呀。正好解放碑开设了卡萨帝智慧人生体验展，快跟我一起去看看吧！品质家电全品类打卡，精致好货一览无遗。我最喜欢的就是这一台卡萨帝立式冻藏柜，冷冻冷藏两种模式自由转换，2台冻藏柜随心花式组合，再也不用担心买回来的食材没处放了。它还可以0厘米贴合嵌入橱柜，冰箱橱柜融为一体，释放空间，内心畅快感满满。像我这种一次出门就要采购1周食材，手上完全没有空余的人，用脚踢2下也能开门，简直不要太方便。细胞级冷冻，丰富食材，细腻口感，瞬时速冻即可享受冰性凉爽。你看，重庆这么热的天，才放进去30秒的水果，就是冰淇淋的口感。展馆里面还有酒柜，逛展逛累了，品品茶，饮饮酒。小资格调生活，从一台卡萨帝立式冻藏柜开启。有购买家电需求的宝宝，赶紧来体验吧！